一夜之间，加拉加斯爆炸连响，低空战机掠过。几小时后，特朗普宣布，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和妻子已被美军俘虏，美国将接管这个国家，直到完成安全的权力过渡。按报道，周六凌晨，美国发动大规模打击。委内瑞拉执政党领导人纳胡姆·费尔南德斯说，马杜罗夫妇是在蒂乌纳堡军事基地的住所被捕，并称当时就在那里进行了轰炸，这等同于绑架总统和第一夫人。报道称，加拉加斯至少发生7起爆炸，部分地区断电。委内瑞拉政府随即指责美国袭击民用和军事设施，称之为帝国主义袭击，并号召民众上街。特朗普在美国东部时间凌晨4点30分刚过，就在 Truth Social 发帖，随后在记者会上说，美国将继续领导这个石油资源丰富的国家，直到实现适当的权力交接。但他也承认，目前没有迹象表明美国正在实际控制该国。当记者追问美国怎么治理、谁来领导时，他没给细节，只说就是站在我身后的人。他身后是国务卿卢比奥和国防部长赫格塞斯。马杜罗夫妇先被押到美国军舰，之后飞往纽约。美国司法部长帕姆邦迪称，他们在纽约南区联邦法院被起诉，指控涉及毒品、恐怖主义阴谋。报道也提到，马杜罗早在2020年3月就在纽约南区被控相关罪名。委内瑞拉法律规定，副总统德尔西罗·德里格斯将接任。特朗普称卢比奥与他联系过，并转述其表态，但这一说法未获证实。罗德里格斯后来要求美国释放马杜罗，称他是合法领导人。反对派方面，玛利亚·科里纳·马扎多称埃德蒙多·冈萨雷斯应上台，认为他理应赢得2024年总统选举，但反对派随后声明不予置评。美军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丹凯恩将军说，代号绝对决心行动的计划历时数月，从陆海20个基地部署150架飞机，情报与执法部门参与。卢比奥承认国会事先并不知情，称提前通报会危及任务。特朗普还补一句，国会有泄密倾向。袭击后，委内瑞拉政府宣布进入外部动乱状态，这将扩大军队职能，并可能暂停部分权力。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因持续军事活动限制相关空域飞越。在记者会上，石油被反复提起。特朗普说要重建委内瑞拉基础设施，恢复石油生产并对外出售，财富会回到委内瑞拉人民手中，同时也会流向美国。他还宣称这不会花美国1分钱，因为会从石油得到补偿。国际反应迅速分裂，古巴、俄罗斯、伊朗谴责，阿根廷总统米莱叫好，巴西总统卢拉强烈谴责，欧盟的卡亚卡拉斯呼吁克制，尊重国际法与联合国宪章。加拿大外长阿南德称，在2019年关闭使馆以来，一直不承认马杜罗政权合法性。这场行动也被形容为自1989年入侵巴拿马以来，美国对拉美最直接的干预。真正的问题只剩一个，美国说接管，但谁在地面掌权？过渡怎么落地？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我们会第一时间为你提供最新的新闻消息。谢谢。